知道处女座情绪爆发的时候是什么样的吗？他可能会在那种波澜不惊的情况下突然的塌方，或者是在反复的折磨人。那些段位较高的处女座，他的情绪可能是一直稳定的，但是呢，他会在某一天突然的变成疯子。那些没有修炼好的处女座呢，可能会时不时的折磨人，情绪反复。如果你在某个点上惹到了他，他表面上看呢是平淡无奇、波澜不惊的，但是在他的内心里一定是反复想象，而且是往悲观了想，最终情绪爆发。我是9月份的处女座，你呢？我们在评论区说一下。